对不起。哎，我真的差点死在巴黎，我在巴黎烧了5天，没有医生，每天40度。然后在那边，然后我也打电话跟我妈哭说，我觉得我回不了家了，因为那时候本来想要提前坐飞机回来，可是候补不到位置。然后我每天烧到在我的公寓里面2-3天没有洗澡，就是我下不了床，我就是一直不停在床上就是反复发烧。然后后来一直到终于飞回来的时候，整整13个小时，40度都没退，完全没退烧。就在飞机上，然后在香港转机，我已经跟我妈大哭说，我就直接什么人都不管，我就直接躺在那个候机室的椅子上，就是整个躺在那边说，我说我真的动不了了。然后我妈就很紧张说，她要飞过来香港把我带回去。然后我就说没关系，就反正只剩1个半小时的路程。然后就后来回到加州，就是立刻去看医生嘛，然后还在那个过海关的时候还被那个疾病管制那个他还留了资料，然后每天就是都打电话来问我说我有没有去看医生，然后烧退了没，因为他们很怕是那个可能MERS 还是什么的，对，因为我是自己去当背包客，所以最后5天都是在那边。我那时候在法国的时候，小朋友在法国有类似，就是差不多了吧？对，那是他自己的行程啦。对，